上期呢，我们给大家介绍了一下，赵国峰的现货搬砖套利、无风险套利。那这次呢，我们又发现了一些新的模式，就是现货和期货之间的套利。因为现在期货和现货之间的价差也比较大。那这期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城池对冲套利基金，他们是怎么通过现货和期货之间进行套利的。大家好今天我们有请到的比特城池的创始人丁浩，为大家讲解一下他的项目。他的项目呢是比特币的期货和现货的对冲套利今天我们有请丁浩给我们讲一下什么叫比特币的期货和现货的套利你来讲。行情价格的期货的要比现货的高30块钱。那我们的这个对冲套利的策略呢，就是从期货的这个价格卖出，从现货的价格买入，从中赚取这个30块钱的这个价差。当然，这个价格其实并不是一周行情中最大的这个价差，我们会在它这个每次开仓就是交割日期会出现，往往会出现一周最大的这个价差的时候，会在这个时期去做这个开仓和这个平仓的这个动作，来博取最大的这个利润。因为现在呢，现货的这个搬砖套利的价格呢，现在已经基本上利润比较微薄了。大家可以看到，现在的这个几大交易平台之间的价差已经缩小到可能就是2-3块钱的价差，而期货对现货的价差还是空间还是非常有想象力的。大家看一下，就是现在这个几个期货平台796、BTC、OKCoin这个 BCQ 本身期货之间的价差也是非常不错的。大概有2美金左右的这个价差利润，这个远远高于现在现货的这个价差。那么我们会采取这个2种策略，一种是期货对期货之间的套利。那么很简单，就是比如说现在 OK 期货现在是22313这个价格，我们会买入，然后在796、22327这个价格卖出，赚取中间差不多2美金的这个差价，也合人民币13块钱左右。在每周交割的时候呢，我们还会在现货市场上也会做同样的这个事情，就是说，在现货市场上现在是2300，那么现在796的价格是在2327，也是同样的道理，我们会在这个价格买进，在这个价格卖出，这个大概就是我们对冲套利的基本原理。好。大家好，我下面给大家展示一下我们历史上我们做过的一些业绩。大家看屏幕，这是我们一期从跑了1个月的莱特币的一期数据。它的启动资金呢是在5万个莱特。经过1个月的这个应该还不到1个月，这个历史截止日期大概是到28天左右。现在基金净值已经达到了53545个莱特币。差不多它的收益率应该是达到了7%。大家看一下我这个图表，可能这个图表看起来比较毛刺比较多。我给大家解释一下，因为我们在统计这个净值的时候呢，实际上是按照交易所给我们提供的这个人民币的数据，然后把它再转换成莱特币当时的价格。所以呢，这些很高的毛刺，这些波浪是因为当时有这个交易行情数据，比如说莱特在涨，那我可能你的净值资金在涨的时候，它那个节点就被我的这个净值统计的数据给抓住了，所以呢感觉像好像这个涨了很多，但实际上因为这是根据当时的这个莱特的行情决定的，但是它真实的数据平时要以我们最终结算价格的那个就是平仓的价格为准。然后大家还会看到说，有一些这种低谷，这是怎么造成的呢？因为这就是一个很简单的原理，就是因为这个时候我们在挪币，因为我们做期货套利嘛，所有的这个挪仓的行为或者这个转移资金的方法都是采取币的形式。这个时候呢，我们有时候因为我们这个统计图是以每小时1个节点来统计的，但是它正好就赶上了我们1个小时节点的挪币的过程中，所以就会出现这种回撤。这是一个很正常的行为，所以我们呢，这个整个图形大家可以看到是一个波浪上升的这么一个过程。
从最开始的零，这个时候可能现在没有显示不出来，从零开始，一直不断的上台阶形状的再往上走，直到最后结算的周期。整个这完整的差不多一个为期1个月的历史日程，从零跑到了接近7%。这个最终的这期基金最终结算的价格应该是在6左右，因为平仓的价格的时候会有些损失。做对冲套利的这个特点就是这样，就是开仓和平仓会有一些汇率上的损失，因为我们以莱特币进行这个募集，最终还给大家的也是莱特币，所以它需要有一些正常的买卖和平仓的行为，这个中间会产生一些损失。但是总体来说，应该是跑到就是我们这是1期1个月，因为这期莱特币是一个比较经典的案例了，就是从开始到现在，因为莱特币其实近期大家都会发现，其实它的这个整体的这个交易量和活跃量并不是很好，但是我们在这种市场情况下能做到这样的收益，这就是我们自己的一个实力。当初这个陈池是怎么想起要做这个事儿，怎么个过程这是？我们做这个事儿基本上是在其实我们做的比较晚，今年大概这个4、5月份的时候才开始做因为那个时候刚刚各大交易所上期货对，然后我们也观察到今年的这个现货套利市场的空间越来越小基本上都是被这个去年的这些老手们已经都吃得差不多了。空间呢不能说没有，但是只能说资金利用率啊，还有这个收益率会很低，没有意思了。然后期货上来以后呢，一个最大的好处呢，就是它由于杠杆加大了这个深度，放大了这个币的这个利用效果，也就是说一个币能顶10个币用，就是10倍杠杆的效果嘛。对，整个放大了10倍。那这个市场呢就比较有意思，就是说我可以在这个通过这种高深度的这种情况下去做这个套利，空间就比较大。因为很简单，就是池子的水太浅，你用不了太大的容器去搬它。但池子水深了，你的容器也可以加大，你的容纳资金的量就变大了，它才能形成规模效应。包括呢，期货由于有杠杆效应，它的波动也大。这个我们做套利呢，就喜欢这种波动，有波动它才有套利的空间。所以呢，这个我发现了这一点之后呢，我们就做了这个期货的这个产品。目前跑来还是不错的。团队有哪些人组成？然后这些团队之前是做什么的？也介绍一下。我们核心人员大概就是4到5个人，在这个项目上，大概技术人员有1到2名，其他人员有一个是我们的专门的这个期货的这个设计，就我们套利模型设计的人员。他本人呢是在这个圈内算是比较资深的人员，参与了咱们国内的几个重要的交易平台的期货的设计的这个顾问的这个角色，所以非常熟悉国内所有期货交易所的规则。我们是严格按照这个期货交易的规则来进行套利，所以我们在这方面有得天独厚的优势。那你们现在整个资金盘子，如果算法币的话，大约有多少资金量？目前应该接近900万吧。接近900万。主要我看你们好几只基金。对。主要都有些什么样类型的基金？我们现在有比特币的，有莱特币的，有人民币的。这3种。对，就主要的咱们数字资产就是比特币和莱特币。目前按收益率比较高的是哪一般会多少，或者比较高的有多少？说一个我们从4月份到现在的一个数据吧，就是最低的时候跑过大概4.5左右，就是一个综合收益到4.5，最高的时候有时候跑到了应该是有9.5左右。9.5。对。但是平均下来也就4.5，是吧？平均下来应该是在5.6吧，5.6到6左右。5.6到6，也就是说100个币1个月下来，大约能挣6个币。对。这样的一个收益率。因为期货这个它也是需要看行情的，如果出现大行情，不管是大涨还是大跌，只要有这个波动的时候，那就是我们这个期货对冲这个
收益比较高的时候。那有没有风险呢？这个？风险是这样，我们的策略的首先保证是本金安全，这是第一点。在收益方面呢，确实会有一些收益方面的回撤，因为我们在做策略的时候呢，会有一些好几套套利模型在跑。有时候我们会采取保守的模式，有时候我们在有一定盈利的情况下，我们会改换一些激进的模式，博取更大的利润。对。那么在这个时候呢，就是我们顶多损失的会是一些利润，而不会损失本金，这是我们的第一要务。那就是如果期货平台出现那种系统分摊的时候，会不会有风险？当然会有。但是你看上期796和 BTVC 分别是25%和46%的分摊。我们在面对这个分摊情况下，我们依然保持了5%左右的收益。那挺好，挺好。对，因为这种系统性分摊，我认为还是这种黑天鹅事件。然后再另外一点呢，就是再加上我们整个，因为是我们是这个套利嘛，我们资金是分散的。我并不是把所有资金赌在一个平台上，所以偶尔一个平台出现这种问题，对我们来说损失不是很大，或者说有一定影响，但是我可以在下一期的下一个周期之内可以再弥补回来，因为毕竟这一期的分摊，我们这个周期一般都是至少是在2个月到3个月左右，它在这个平摊到这个周期里面，偶尔1周2周出现这种情况，就不会有太大的问题。好的。那丁浩呢？我们再问一下，你们这次在GR上打算融多少币，融多长时间然后估计你们的收益率能给到用户是几%这次？我打算募集3万个莱特币，大概周期是3个月，大概这个利率呢，我们给到1.5%。好。这期我想向GR的广大币友们募集3万个莱特，用于我们做对冲套利基金之用。希望大家感兴趣的能够踊跃的参加，感谢大家的支持，谢谢。